有男朋友吗？或者说，看得出来我想追你吗？我认输了，可以说话了吗？都装哑巴到现在了，还是继续装得好。我们要不然上去吧，还要等1个小时，坐在这里也没事干。上面人多，不方便说话。在这里你也没说话呀，不都一样吗？问你个问题，你问。什么问题啊？搞这么深？你有男朋友吗？或者说，看得出来我想追你吗？是不是信号不好？啊，这里信号不太好，我出去吹下风。